张先生的车子是宝马5系，2018年3月在杭州滨江骏宝行宝马 4S 店买的，裸车价48.9万。就是我开回去的那一天，然后就发现这个顶棚有异响，特别是过一个减速带或者过一个小坑的时候啊，然后它就会有嘚嘚嘚嘚嘚嘚的异响。张先生启动车子上路，市区行驶时速20多公里的时候不太明显，但路过不平整路段时还是能听到。啊，又来了，那哥哥。如果说有坑或者说有减速带的时候啊，那个就觉得哎，这个声音就要来了，然后就这2个耳垂这个位置就觉得已经开始做好准备了。就异响声很短，需要仔细听才能听到。张先生说，时速40公里以上，异响会更明显。异响来自头顶这个位置，用手往上按压，再过不平整路段，异响就没了。之前 4S 店拆顶棚维修过2次，但问题一直还在。天窗的话，就是你在过那个减速带的时候，多多少少可能会有一些声音会出现。那么一般我们在行驶在平路上面呢，就基本上就没有声音了，对吧？然后那个天窗，想想看。原因的话，一般的那个车开过的话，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声音嘛。然后我们客户的那个对异响的感知，可能也是会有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差别。你说你们所有宝马车过减速带都会有异响是吗？不是。然后呢？他这个怎么解释呢？不是所有的宝马车，是那个我说一般的车辆，不是特指宝马。他买的是宝马，所以我只能讲你们宝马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天窗我们是把它整个天窗螺丝进行了紧固。是这样的，然后效果呢？效果客户应该能感受到。之前来的时候，我们师傅听了，确实能听到的。目前是没有听到这声音，但是客户觉得有声音没有问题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再多试一下这个情况，这个声音到底出在哪里？那我们是不是还有哪些问题？我们会跟客户去协商处理这件事情的。张先生说，异响不止一处，驾驶座下面靠近中央扶手的地方，身子一动也有响声。如果过一个弯的话，它就会咯吱咯吱一下，就像我们小时候坐的那个竹子的那个椅子一样嘛，就是咯吱咯吱的响嘛。应该有听到吧？那现在咯的意思更响。4S 店方面承认异响确实存在，想让很多的宝马车主知道，就是说你们有没有这个困扰，有没有这个问题发现？我也没什么要求，只要帮我处理好就行。可能就是相对来说。会重一点的体积的坐上去以后，可能这样晃一下，是有听到有一点点这个声音。那目前的话，我们给客户处理就是把这个配件已经订过来了，是一个座椅骨架，对，铁的，底下的一个铁的骨架，铁的支架，铁的这个在那个晃动磨损有点响，重了就是一晃稍微有一点响。我们德国订单已经下去了。对，他已经发过来路上。已经理做出保证，会把所有的异响问题处理好。张先生同意让 4S 店做进一步的维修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关注188黄金眼，看百态人间事。